是一台金色的 6S Plus， 苹果 6SP 手机摔了一下，现在开不了机，自己修过，电池弄坏了，换个电池，看一下主板坏了没。好，初次拿到这台手机，说自己修过，但是这台手机分量这么轻，咱们先拆开看一下。拆开手机，手机没有电池，不过其他的部件看着比较新，没有动过。主板也是比较亮的，咱们换一块电池开机，看能不能开机。手机是可以正常开机的，而且没有密码。这个系统好像是10点几的系统。32G 国行的机器。后置摄像头正常，前置摄像头黑屏。前置摄像头不能正常工作的原因是，他自己拆的时候把前置摄像头排线撕裂了一刀口。给大家把屏幕拆下来，让大家近距离的看一下。这个角上有一个小裂缝，所以大家拆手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前置摄像头、听筒的声音，包括感应器都在这条排线上。排线断裂可能造成前置摄像头、感应器不能正常工作，或者是听筒没有声音，咱们给它换一个，然后插卡开机检测。主板没有问题，至于其他的都是一些简单的流程，就不给大家介绍了。感谢大家观看。